我叫小梅，今年22岁，我来自一个单亲家庭。在我有记忆以来，爸爸妈妈会为了各种大小事吵架。如果他们吵架吵得比较严重的时候，或者是妈妈讲的比较难听的话，爸爸就会动手，那妈妈就会去申请保护令，有申请过很多次。就是有一天晚上，他们在讨论离婚的条件的时候，这次吵得很激烈，然后但爸爸就吵到不想要讲了，他就自己回房间休息。妈妈就很生气，跑过去把房间的开关电源关掉。然后爸爸这时候就受不了，追出去打妈妈。那这一次把妈妈打得很重，妈妈在医院躺了3个礼拜，伤得蛮重的。从这个时候开始，我们就没有再见到爸爸了。当年我们因为长期被妈妈灌输就是爸爸是坏人这种负面的印象，常常提到说爸爸脾气很暴躁啊，平常都会乱打人，然后很喜欢喝酒，就会借酒装疯。所以那时候打离婚官司的时候，妈妈就有提醒我们说，哎，你们应该知道说到了法院应该要怎么跟法官讲，很自然就会觉得说，哦，那我当然是要跟妈妈，怎么可能去选一个坏人在一起，这样子的感觉。结果是监护权判给妈妈，爸爸可以探视，但是从来没有真正发生过探视的事情。妈妈就带着我跟妹妹一起生活，她自己也开始做一些小吃的生意。那时候因为她就让我跟妹妹一起帮忙做生意，所以我们的学业都完全停下来。那这时候她其实开始个性上有一些转变，变得很强烈的控制欲，就是比如说他会限制我交朋友，常常就是只要我跟他意见不一样的时候，他就会很生气，然后他也变得开始会乱打人。大概在是18岁那一年，我跟妈妈在很激烈吵架之后，他就把我赶出家门。有一次在冲突的时候，那时候妹妹就跑过来加入，就是变成妹妹跟妈妈一起在打我，趁一个机会就自己打113通报家暴，然后就被社会局带去安置了1个多月。但其实在安置的时间结束之后，我还是又被妈妈带回家里。那个时候就觉得说人生没有希望，就感觉看不到未来。因为我大概有7-8年的时间没有读书，我就开始去念高职。那平常下课的时候，我也会去音乐教室学乐器。那有时候周末也会去一些社会组织参与志工。现在虽然是自己一个人生活，但是就觉得说现在也活得比较像一个人。我在去年的时候有跟爸爸联络上了，而爸爸实际的个性跟妈妈叙述不一样。其实不是像我印象中那么的负面。我现在回头去看判决书，其实发现跟那时候在的实际状况有点不太一样。就是在判决书里，妈妈跟社工提到爸爸会经常情绪失控，其实实际的情况是即使爸爸真的情绪失控也不会去打小孩。如果回到当时法官问我想要跟妈妈还是跟爸爸住，那我的答案可能会跟现在不太一样。